欢迎回到江峰世界，朋友们好。被戏称为小粉红孵化器黄俄孝子大本营的 B 站集体通敌叛变，一条莫斯科遭大规模袭击的视频直接冲上了热门，整整51万播放量。底下的弹幕里天道好轮回加油居然安然无恙地拿下了几万个赞，而平日里横行霸道的黄俄大 V 举报别人反被平台禁言。难道 B 站董事长长了反骨，敢主动和宣传部作对？这种现象的真正原因是掌控网信办和宣传口的人已经不知道该听谁的了。蔡奇的宣传口还在发文吹捧正确政绩观，但是温家宝和汪洋主导的中央决策议事协调机构已经向网信办下达了冷却中俄轴心宣传的秘密指令。这个议事协调机构2025年6月30日正式成立，元老干的第一件事就是把组织口拿到手，中组部一锁，等于所有人头上的乌纱帽都到了元老手里。两条截然相反的政令到了网信办，底下的人就明白了，听蔡奇的过2天可能就会被当作战狼流毒清洗掉，听协调机构的又怕一尊突然反扑，干脆官僚们一拍脑袋躺平。网信办和公安部特工集体磨洋工，不再严格封杀言论，墙内被压抑已久的最真实的亲乌和反战民意就在 B 站在微博上大举泛滥。这就是一场无声的政变。如果一尊真的还定于一尊，他会容忍自己的洗脑大本营一夜叛变？中南海变天了。蔡奇还在管头版，但元老已经管住了所有人头上的乌纱帽。在这个充满变局和高压的时代，照顾好自己的身体才是见证历史最大的资本。在这里，江峰想向大家推荐一款能够帮您补气提神、增强免疫力的天然养生佳品——普瑞堂玄宝黑参。每天一杯玄宝黑参茶，都能帮您温补元气，恢复充沛的精力，提升睡眠质量。身体底子打好了，面对再大的风浪，我们也能沉着应对。现在下单满500美元就赠送1根玄宝黑参的原参，多买多送，上不封顶。点击视频下方描述栏的链接，下单的时候记住咱们的优惠码 JF， 即可享受普瑞堂为我们频道观众准备的专属优惠，全球包邮。好，调理好身体，我们马上进入今天的第一部分，架空王小红的夺权密谋。过去13年，一尊能横行无忌，全靠他手下最锋利的一条恶犬——特勤局和公安部的最高司令王小红。王小红是一尊从福建时期一路带上来的拜把子兄弟，他用特勤系统把京城所有的政治元老像囚犯一样监控起来。但是现在，中纪委副书记刘金国已经负责调查王小红。你可能要问，王小红既然被查了，怎么最近还能在电视上露面？他不是5月12日还陪着去见塔吉克斯坦总统，5月19日还去参加哈萨克斯坦安全会议吗？这正是政治惊悚剧里的空城计。一尊为了证明自己没失势，王小红为了证明自己没进去，只能拼了命的在外交外事活动里刷存在感。但温家宝和元老派说了，无所谓，你要演戏就让你演个够。刘金国此前一直强烈反对放王小红出国开会，怕他带着机密直接叛逃。最后是温家宝亲自拍板同意放行，但条件是中纪委纪检干部全程随行，贴身监控。回到办公室，专案组就坐在隔壁。王小红这个曾经风光无限的大特务头子，现在自己成了中南海里最大的囚犯，而公安部的内部真正的实权早已悄无声息地转移了。山东莱芜人齐延军早在2024年底就被破格提拔为正部长级，全面分管公安部日常工作。这种面子和里子的极度撕裂与对立，在2026年4月8日这一天被戏剧性地推向了高潮。那天2场性质截然相反的会议在京城同时召开。前院的侯系在国防大学，老习强行组织了全军高级干部培训班，坐在台上大谈特谈如何掌控军队。他面色发黑，死死盯着底下。台下的少将们个个心知肚明，
跟着老习的人，从张幼霞、刘振立到李尚福、苗华，死的死，关的关。将军们在底下齐刷刷的记笔记，连头都不敢抬。等一尊离场，台下雷鸣般的掌声瞬间戛然而止，死一般的寂静。后院是钢刀，纪委书记李希、中组织部长石泰峰在那天召开了20届中央第7轮巡视动员部署会，而这一轮巡视的目标就是全国所有的公安、政法等刀把子部委。你在国防大学假装指点江山，中纪委和组织口在后院直接抄了你的底牌。这就是元老派各打各的最毒辣的战略，不跟你发生正面流血冲突，但我用程序、用反腐、用人事，一口一口把你身上的肉全部切干净。你真的以为张幼霞被老习收进去了，军队就听老习的话了？你真的以为每天在电视里叫嚣着武统台湾的钢铁洪流，此刻枪口正对准台海吗？在中共军队里有一个词被称为习近平强军思想的灵魂，那就是能打仗、打胜仗的胜战二字。自2026年1月20日张幼霞遇刺事件爆发以来，整整4个月，国防部陆军频道累计发布了175条官方报道，竟然连一次胜战2个字都没有出现过。这叫集体失声。一个亲手被他提拔起来，天天在电视上表忠诚的陆军，居然把最高统帅的灵魂词像躲避瘟疫一样彻底抹去了。那取而代之的到底是什么呢？中高级军官已经被清洗、被怀疑，指挥链条彻底断裂，只能越级指挥，让班长直接进高级指挥所。干了一辈子的王牌飞行员、装甲老兵，现在全被逼着回去重新回炉。这说明原来的指挥层已经被边缘化，军队正在强行重组，枕戈待旦的内涵在改变。意思是，我们不准备对外打仗了，备战的目标转向了，掐掉虚花求实果，这是自己扇自己的耳光。字面直接承认，过去几年大张旗鼓宣传的所谓跨海登陆演习，全是演给老百姓看的穿帮假戏，全是盆景虚花。宽容事务这句话，中共建军以来简直是闻所未闻，这是上层对下层失控之后不得不做出的妥协。你看看这支军队，他像是在准备打仗吗？既然他不准备打仗，他那几百万大军到底在干些什么？距离北京仅150公里的第82集团军，过去4个月中，他们的活动频率最高，频繁地向外界亮剑。驻守河南新乡的第83集团军空中突击旅，这里的重型武装直升机全速飞到北京只需要短短2个小时。这4个月里，新装备、跨昼夜对抗的频次莫名其妙的疯狂加密。北部战区的第78、79集团军自1月20日以来频繁训练，成建制向南集结。驻守河北张家口的第81集团军随时可以卡死西部咽喉。这是一个完完整整、严丝合缝的环京装甲铁圈。此时此刻，真正负责武统台湾、部署在东南前线的对台正面军团在干什么？中共军队体系里，对台一线的主力是东部战区的3个王牌集团军，驻江苏苏州的第71军，驻浙江湖州的第72军，驻福建厦门的第73军。过去4个月，这些天天在网上被吹上天的武统主力出镜率是多少？答案是集体静默，近乎死寂。第71集团军整整4个月只露面1次，讲的还不是演习，而是机关检查方式。第72集团军2月份只露面1次，讲什么人才培养，而那个驻扎在厦门离台湾最近的第73集团军整整4个月连1次像样的军事训练报道都没有。一个天天在电视上叫嚣明天就要解放台湾的政权，真要动手，前线部队应该是铺天盖地的战备刷屏。但现在前线的枪炮在生锈，而环绕北京的坦克却在磨刀。第82集团军的某个步兵营长1月20日凌晨3点，一阵刺耳的警报将他从睡梦中惊醒。他接到了1级战备48小时不得离营的死命令。那天
是他儿子4岁的生日，早上5点，老婆的电话打过来，他没接。中午12点，电话再次震动，他还是按掉。下午4点，屏幕上再次闪烁起7这个字，他看着那个字，手指在接听键上颤抖了整整10秒，最后他流着泪按下了挂断。那一天到今天4个月过去了，他一封家书没写，一次家都没回。第83集团军空突旅的一名武职飞行员，这台武装直升机过去5年，但我们从来没飞过真的夜间对抗。但从今年2月份开始，夜间飞行训练的密度反常的暴增了整整4倍。每一次起飞，带队的教官脸色都苍白的吓人。出航前，教官拍着他的肩膀，压低声音说了一句他这辈子都没听过的话：这次允许失误。他手心全是冷汗，他那一刻突然明白，这套钢铁机器真的要派上用场了。但他不知道直升机的机头到底要对准哪个方向。朋友们，中国军队现在既不在台海，也不在南海，更不在中印边界，他围着北京磨刀霍霍，他在等一个时间窗口，等一个五中全会的政治宣判。讲到这里，我们回到5月15日中南海花园那一幕。那一天，央视播出了习近平拉着川普赏古树，但他们紧急剪掉了后半部分，删掉的那部分在网络上后来流传出来了。川普问习黄：“你是否还会做4年？”习黄答：“至少。”真是恬不知耻。这就是华国锋下台前最后1年的标准画面。这事儿其实压着一条128年前的老韵脚。1898年戊戌变法失败，光绪皇帝被慈禧太后囚禁在中南海南海的瀛台，慈禧没让光绪驾崩，名义上他还是大清帝国的皇帝。外国使节来访的时候，慈禧太后为了维护大清朝廷安定团结的脸面，必须把光绪从瀛台的深宫里抬出来。光绪穿着明黄色的龙袍坐在宝座上，面无表情，他不能随便说话，不能发表自己的政见，旁边站着的全是慈禧太后安插的太监和眼线。外国使节一问话，光绪只能照着提前准备好的稿子唯唯诺诺念几句场面话。这不是跟现在的习近平一样吗？上一次他在去年11月份他在韩国和川普见面，那不就是念小本本吗？这回到宴会上去还是那小本本。然后呢，川普还挺好奇的，习近平离开座位席去台上讲话的时候，川普还翻了翻看一看。这不就是慈禧给光绪安排的那种木偶戏吗？保的是中共对外的脸面。如果说瀛台泣血是习近平此时外交处境的残酷写照，那么在政治程序的解构上，胡温和张幼霞、刘源使用的是1978年到1981年对付英明领袖华国锋的经典秘籍。当年的华国锋在毛泽东死后是名正言顺的中共中央主席、国务院总理、中央军委主席，3位一体，权倾天下。邓小平、陈云等元老复出后，并没有采取暴烈的军事手段，因为那会砸烂中共执政的招牌。他们用的是3步走的切香肠战术。当年华国锋手里最忠实的爪牙是中央警卫局局长汪东兴，掌握着中南海所有禁卫军。邓小平动手的第一步就是免去汪东兴警卫局局长的职务，剥夺他对御林军的控制权。这不就是今天王小洪和迟延军的翻版吗？王小洪作为公安部部长、特勤局局长，手握京城最核心的特勤武装。3月17日，中纪委把人带走，齐延军全面接管公安部日常之后，没有了王小洪这把飞刀，蔡奇的中央警卫局在环京重装部队的坦克面前就是一堆摆设。1980年底，在邓小平的授意下，中共政治局连续召开了9次民主生活会。昔日对华国锋山呼万岁的政治局委员们，在元老的暗示下集体倒戈，痛批他搞2个凡是，搞个人崇拜。连支持华国锋的军方大佬叶剑英都不得不站出来做公开检讨，承认自己愚忠于信。看看中南海去年年底开的政治局民主生活会，蔡奇、王沪宁、李强这帮昔日的亲信，在议事协调机构的逼迫下，
玩起了互相撕咬、自我反省的把戏。一尊本人也不得不写下检查，反省自己的重大失误。这是因为枪杆子反了，他不得不低头。当年华国锋在1978年底的11届三中全会上就已经失去了实际权力，但中共为了维护安定团结的形象，并没有立刻罢免他。华国锋照样在新闻联播里当他的英明领袖，照样会见外宾，出席国宴，甚至还被安排出访，一直拖到了1982年中共12大，华国锋才名正言顺的、体面的退出了历史舞台。这也是今天元老们给习近平安排的脚本，他还会继续见外宾，他还会继续在新闻联播里出现，他还会继续出席各种典礼，但他做的每一件事都是元老允许他做的。我们再回到那个画面，那个至少4年，至少一个正常的领导人面临这些话，会说看情况，或者是尽量。他越是歇斯底里的宣誓要干到第4任，越说明他在党内、军内，在那个冰冷的决策机构里，已经连第3任都熬不到底了。他知道川普已经在和背后的元老派和即将接班的胡春华团队进行实质对接，所以他要在中南海进行最后一次天子守国门的拙劣表演。这就是华国锋1981年下台前最后1年的画面。名义上是英明领袖，实际上他自己都知道自己只是个吉祥物。中南海的夜很黑，但黑的最深的时刻往往就是破晓的前一秒。如果你看懂了今天这场暗夜搏杀，请在评论区打下4个字：长夜将近。但是朋友们，我们也得冷静地问一句，即便一尊真的退位，即便胡春华在21大顺利接班，这个体制就真的能脱胎换骨吗？元老急着跟美国妥协，把普京挡在中南海外，放行 B 站侵污内容，真的是为了给中国人民民主自由吗？别傻了，他们不过是为了保住中共这艘破船，保住红色家族在海外的万亿资产不被新冷战冻结。这是2次改革的政治幻觉，不是结束一党专政。只要党指挥枪的黑箱逻辑不废除，只要军队国家化迈不出第一步，只要一党专政的温床还在，今天送走一个习近平，明天还会孵化出一个一尊二世。中国经济的通缩螺旋，青年失业的怒火，地方财政的雪崩，已经把这个帝国逼到绝对的悬崖边缘。这不是换一个吉祥物就能解决的。如果不启动彻底的政治体制改革，等待中国的将是一场比苏联819更惨烈的帝国大摧断。朋友们，你听中南海红墙的那头是谁的脚步声正在悄悄逼近？而你准备好迎接那个颠覆一切的黎明了吗？如果你赞同今天的剖析，觉得这些探讨触及了体制最深处的暗流，请为本期视频点个赞，分享给更多关注中国命运的朋友。你的每一次互动都是在暗夜中凝聚微光，让清醒的声音传播得更远。别忘了订阅我们的频道，并点开小铃铛，在局势激荡的每一个关键节点，我们一起观察红墙内外的风云变幻，为那个颠覆一切的黎明做好准备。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